还有那边，绕着一点，从这边，你来看这个洞，这个洞特别大啊，我估计这个就是1斤以上的了。来，开始了，今天第一条啊，看看有没有1斤啊。哎，中了，喂，力道挺大的啊，开门红吗？哇，哇，有没有1斤？这个有哎，我估计刚好1斤啊，有点悬，先把它装着。哇，我力气好大。第一条啊，在这里又发现一个洞，我刚扒开的啊，这个洞看着挺大的，吊起来估计得有1斤。来，放进去，轻轻的晃动。哦，来了，水已经在动了。接着轻轻的晃动，还有点搅啊。喂，来了，中！听到这声音没有？吓我一跳。喂，哇，漂亮！第几条了？200到手。这个应该100吧，1斤的样子吧？啊，2条了。哦，两条200到手，差不多。我以为你说1条200到手了。不敢这么忽悠他吧？他这么厉害。那要是踢到腿上，那可不得了。来，再试一下。这个洞应该是没了啊，等了很久都没来，咱们赶紧抓紧时间啊，再找找看。来，这里发现一个泥洞啊，哎呦，蹦下去就来了。我一过来看到这里冒浑水的，我就知道这家伙在洞口的。哇，哇，绝对有1斤啊！给了咱们600斤1斤啊，说明咱们最少要抓6条1斤以上的。哎，漂亮，还可以再试一下，希望1洞2条。轻轻的晃一下，走吧，只有1条。来看这里啊，这里冒了一滩浑水，然后这旁边啊推了一滩淤泥，这就是个鳝鱼洞啊。来试一下，晃下去，轻轻的摇晃。哎，水动了一下，来了，哎，咬得很轻。你看这水一下子缩下去了，好狡猾。这个要送一下钩啊！你看它把这个耳朵咬烂了。这一条有点狡猾，看我给它来个送钩旋转。你看这水一动一动的，来了，中！再狡猾都没有用，已经勾住了啊！哇，这条还可以，哇，又一条1斤的啊！今天还没有出那种特别大的啊，我相信肯定是有的。这个地方环境这么好，咱们再接着找一下。哦哟，再抓1条2斤的，直接600到手，就不慌了是吧？哎呦，进 ，OK， 成功。在这个墙面这里啊，又发现一个洞，这里到处都是洞啊，大窟小眼的。就是不知道是不是鳝鱼洞，我估计应该是的啊。这个水位高的时候，它应该就在这里。搂它算了。今天这个鳝鱼啊，开口不好，不怎么肯吃钩啊。现在咱们决定啊，直接徒手抓它。这个洞看着是挺大的，哇！在这里，这个洞。哦，尾巴在这里。这里有个洞。把这里扒开，把这一块泥巴扒开就行了。你过来看这边，尾巴在这里，这里，在我右边，这里看到没有？这么大个尾巴在这里。现在我们不能去碰它尾巴，一碰它尾巴它就钻进去了。现在我们只能从这边拦截它。这里磨了个洞。OK， 主要是这上面这个洞。下面这里，那个洞没用，太近了。尾巴在这，哇，这尾巴好宽啊！哦，在这2条。啊，2条吗？我来，抓到一条小的，还有一条，看到2条。尾巴看没有？尾巴还在这里。它应该是在这里打洞，我听的。哦，糟了，收进去了，我是不是在这边了？
钻进去了吗？哦，在这里，应该是钻不动了，我感觉它。判断一下，它要是钻得动就惨了。哦，是在这里，好像钻不动了。哇，哇，这条大得多。哟呵，哇，你看，一斤，一斤有的。刚刚那个没有的什么半送给他。送给他干啥？先装着啊！现在咱们600块的都还不够500了。现在500还差一条1斤的，先放在里面，实在不够的话，多抓几条小的，跟他说个好话噻，对不对？不然那遭得住啊！哦，这里有个洞，这些地方多得很呢。来这里，这边。痛，没得吗？哪有？没得算了。没有动。哦，这里螺丝壳。哦，这里摸到一条。哇，又来一条，3两，充个数。现在天都快黑了，最后一条1斤的啊，卡在那里了。现在我们只能啊，多抓点这种小的啊，来充个数。接着摸，这地方洞其实很多。哇，这个洞也挺大的。哦，别慌，这个洞大。这个肯定有货。把这个朝这边的连弄一下。你看这个洞了。不慌，这下面踩到了。现在这个洞不好理出来的。你把那边摸一下呢，找一下那边有没有洞啊？贴着泥巴。这个地方的鳝鱼的话就不好来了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过来的时候已经把它踩金着了。这里有个洞啊。往你那边去的，先别慌。要往你那边搞，你在那边踩来。哎，摸到了，踩这边，来踩。哎呦，来，这条还可以啊，半斤。哇，又一条，再试一下来。来了，哦，又是一条，这还抓了不少了，10来斤了哈。现在心里面是一点都不慌了啊，至少再加把油。现在天马上黑了啊，实在是没有办法了。不过还是抓了有10来斤，现在我们就去交货去了啊，走。